尊敬的周老师、诸位法师、诸位同学，大家晚上好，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请放掌。我们继续来学习《草堂集》啊，请大家翻开经本203页啊，203页。203页第三行啊，我们从第13段啊看起啊，我将这一段的文念一遍。13，人心一动，鬼神知之，以邪招邪，神不得而救。那么这个一段人心一动，我们人的心啊，一动念头啊，那鬼神就知道了。啊，鬼神他找人啊，就是根据人心啊动的那个念头。如果我们人心不动念，那鬼神找不到我们啊，就在他眼前他也看不到啊。啊，这个在莲池大师的《竹窗随笔》啊。这个竹窗随笔啊，莲池大师啊也记录了一则公案。莲池大师是明朝时代的人，是我们中国净土宗第8代祖师啊，莲池大师。那么他竹窗随笔啊，有3集，啊，叫《竹窗随笔》啊，初笔、二笔、3笔啊，它有3集。那么每它呢，也都一小段一小段啊，这个里面呢、内容也相当丰富。那么我记得啊，有一个公案啊。就是莲池大师记录的，啊，记在《竹窗随笔》。他说有一个道士啊，他这个茅棚啊，就在那个搭在那个河边了。那么有一天晚上啊，这个河边呐，有水的地方啊，都有水鬼，啊，有水鬼。那么有一天晚上啊，那么这个道士啊在打坐入定啊，听到两个鬼在对话啊，两个鬼在讲话。那么其中有一个鬼啊，啊，就是他要找替身了啊，他给另外一个鬼讲啊，啊，他等了很多年了，那明天有一个人啊会从这个河经过。那个人啊，啊，就是我的替身，啊，他会在这个河当中啊溺毙啊，会被这个河水冲走，会溺死。啊，那个人死了，他的灵魂呐、就来代替他的位置啊，看守这个河。啊，这个水鬼啊，找替身。
那么路上的啊，这个有些地方的鬼啊，会找替身。啊，大概那个水鬼找替身都是生前也是在那边溺毙的，那就在那里的。那么他要再去投胎啊，再去往生呢，啊，必须有个替身，啊，等于代替他的这个职务啊，在那边看守。那么莲池大师听到这个，不是莲池大师的，是莲池大师记录了那个道士啊，那个道士啊，打坐听到了。听到第二天呢，他中午啊，果然啊，有一个人啊，啊，那么的头上啊顶着一些好像锅子啊这一类的，那么要涉水啊渡过那个河。那这个道士啊，听到啊，昨天晚上两个鬼在对话啊，那知道啊啊这个人啊，今天会被水鬼抓去当替身了啊，所以当那个人啊要过河的时候啊。道士啊就劝他了，说你不要过河啊，啊等一下可能那个你过到一半啊，那山上那个洪水冲下来啊，你可能就会冲走了啊。然后这个人就听了这个道士的劝告，他就没有敢过河啊。结果没多久啊，果然啊那个山上那个山洪啊，洪水呢很大很急的，一下子冲下来啊。那么这个人啊就哎呀还好刚才没过啊，不然走到一半啊那个水啊冲下来啊要跑也跑不掉了，那真的被水冲走淹死了。那个道士啊救了他一命啊。那么这个第二天晚上啊，这两个鬼又在对话了啊，道士又在那边录电，要听到了啊。那那个要找替身这个鬼啊，就给另外一个鬼讲啊，他说呢，本来他今天就可以找到替身了啊，他就可以去投生了。那无奈啊，被这个道士啊破坏了，破坏了我的好事啊。那个人啊没过河。他就没办法找替身了。那么另外一个鬼呢就跟他讲，那既然这个道士破坏你的好事，怎么不去祸他呢？那降灾祸给他呢？你可以给他报复报复啊，找他算账啊。那个鬼讲啊，他都找不到啊，找不到那个道士啊。那其实道士啊，这个道士就坐在他们前面啊，这两个鬼就在道士前面讲话啊，但是那个道士啊没有起心动念，他坐在前面他看不到，那鬼看不到啊，一起心动念鬼就看到了啊。这是讲道家的一个道士。那另外呢，我们佛门也有个公案啊，这个金碧峰禅师啊，这个很有名的啊，他定功很深啊，常常一打坐就入定啊，就入定去了啊，一坐就入定了。那么有一天啊，阎罗王啊派两个小鬼要去抓这个金碧峰禅师啊，这个金碧峰禅师寿命到了，要把他抓来见我啊。但是呢，那两个小鬼啊，去了好几次啊，都看不到啊。那回去啊，给阎罗王讲啊，阎罗王再去找啊，要找到为止啊。后来他们这两个小鬼、找了也没办法，那没办法，那怎么办呢？就是打听周边他们寺院里面的人啊，寺院的人啊，那。有人在讲了，哎呀，这个禅师啊，他什么都放下了，但是啊，但这个禅师呢，他还有一样放不下，什么放不下呢？他吃饭那个钵，那个钵他没放下。
啊，如果呢有人去玩他的波啊，他就出定了。啊，那这个话呢就被小鬼听到了。哦，那有办法，原来这个禅师就入定了，所以难怪我找不到啊。好，那现在有办法了啊，你还有一样东西没放下，就那个波啊。啊，所以这个那个小鬼就去玩那个波啦，啊，用那个筷子子敲他的波，敲敲敲敲，啊，就玩啊。这个坚壁翁禅师人入定，哎，听到啊，有人哎，怎么谁在敲他的波啊？就起个念头了，就出定了。哦，那小鬼看到了，哦，这下抓到了，哦，你跑不掉了啊！啊，跟我到阎罗王那边去啊！啊，你寿命到了。那坚壁翁禅师说：“那你们怎么能？”抓得到我呢啊！他说：“你什么都放下了，但你那个波没有放下。”他说：“我们知道了，就玩你那个波，你就出定了。你出定，我们就有办法找到你了，就可以抓到你了。”啊，走走走，现在就跟我去阎罗王那里呀、啊。那金碧翁禅师说：“那等一下吧啊，那个波再给我看看啊。”那金碧翁那个波拿来就把它摔在地下了，我这个也放下了。一坐又入定了，那讲了一首偈啊，你现在那个链子要来锁啊，就好像锁虚空一样了。一坐又入定了，小鬼又找不到了。所以鬼神啊，他找人啊，不是看这个身体，看我们起心动念啊。鬼神根据佛经讲啊，有报德的五种神通啊，你只要一动念头啊，他通通知道。啊，有时候可能我们自己都还不知道，那鬼神啊，都知道得很清楚。动个善念，动个恶念，鬼神都知道，马上知道。啊，所以《太上感应篇》最后面讲啊：“夫先起一善，善虽未为，吉神以随之；或先起一恶，恶虽未为，凶神以随之。”啊，你起个善念呐、啊，好的念头啊，那你善事还没做啊，那个吉神就跟随你了。啊，或者呢，提一个恶念啊，不好的念头，坏事还没做，凶神也就跟来了。啊，所以起心动念就非常重要了。啊，那么起善念，吉神跟随；起恶念，凶神跟随。啊，那么我们现在呢，起佛念，那不就佛跟我们了吗？啊，所以念佛的好处就是这里了。啊，心里只有佛，那没有其他的念头，那就是佛啊。我们当下就是佛的嘛。啊，所以念佛的原理也是根据这个念头啊。啊，这个叫净念。啊，念佛这个念头啊叫净念。啊，净念相继。所以这个人心一动啊，鬼神指使啊。那么以邪招邪，神不得而救啊。如果动了邪念啊，那就感应那个邪神来找麻烦。那么感应邪神来啊，那个正神啊也没办法去干涉、去处罚那个邪神。啊，因为是你自己找来的嘛，啊，不是无缘无故。如果无缘无故啊，你不起这个念，他来找麻烦，那些正神啊，他会取缔的啊，好像警察一样会取缔、会干涉的啊。那你自己去找的，那就他也就没办法了。啊，就好像啊，我们人一样啊，叫你不要。去找那些坏人，那你自己偏偏要去跟他在一起，那也没办法。啊，如果你不去找坏人，他来找你，那这个警察会干涉的啊。那你自己要去跑去跟他在一起，那这个就没办法了啊。这个邪神也是一样的道理啊，你自己去感召来的。啊，所以《太上感应篇》啊，第一句就讲啊。祸福无门啊，为人自造，善恶之报如影随形啊。关键啊，在一个起心动念。
啊，这个念头啊，感召祸福，啊，起善念感召福，起恶念感召祸，灾祸啊。那么这一段啊，那主要就是讲我们人啊，心起心动念啊，鬼神都知道非常清楚。那么这个公案啊，啊，这个是纪晓岚啊先生啊，他记录的陈寅亭舍人啊，那么有一个人啊，姓陈，耳东陈啊，云啊，天上的云啊，云亭啊，那个凉亭那个亭。啊，这个舍人呐、啊，啊，就是我们现在讲旅店的主人，啊，古时候、啊、开客栈的，啊，这个舍，旅舍的主人，那现在啊叫宾馆，啊叫饭店，啊，那也有叫客栈的啊，那这个陈寅亭先生呢、啊，他是一个啊旅馆。一间呐、啊，这个旅馆的主人啊，经营这个旅馆。沿有台湾御史宿馆舍啊，这个御史啊，在清朝时代啊，是传递公文书信的人啊。那这个人是台湾人啊，是台湾啊，台湾有一个御史。啊，那么去住宿啊，他的这个旅馆，啊，住在他的旅馆，啊，那大概啊，这个传递信息以前呢、啊，交通没这么方便，啊，那么要传递这些书信啊，那么这个在半路当中啊，那么就要去住旅馆了，好像外出啊，那必须要住旅馆。那么这个御史啊。住在那个旅馆里面啊，见艳女登墙下窥啊，厕所无所堵啊。那住在这个旅馆啊，这个晚上啊，看到一个很妖艳的女子啊，登到那个墙上啊。古时候啊，那个房子啊，有一些矮墙啊，啊，登到墙啊。那往下看，那他这个意思啊，厕所厕就是吆喝，啊，就大声啊叫啊，什么人呐、啊？那么所就是去搜寻啊，去找，哎，怎么有一个女子啊往下看呢？啊，无所睹，他去找啊找不到，啊，明明有看到个女子啊，都登到墙上啊，都往下面看啊。偷看啊，他去找啊，找不到，也看不到。夜半啊，这个夜半就是凌晨十二点啊，我们一般讲三更半夜啊，初更是我们晚上七点到九点啊，以前有更夫啊，啊，他都会敲更啊。初更呢、啊，晚上七点到九点；二更呢、啊，九点到十一点；那三更呢、啊，就是晚上十一点到凌晨一点。啊，这个叫三更，子时啊，子时。那半夜啊，就是十二点，晚上十二点的夜半。那么。到这个三更半夜，晚上十二点，朗然有声，朗就是很明，明朗，这个声音呢很清朗，有声音，乃片瓦自枕畔，啊，那么就是有那个瓦片呐、啊，那丢到啊他睡觉那个枕头旁边呐、啊，丢进来，那这个意思啊。
次问是何妖魅？次就是大声叫了，啊，是什么妖魅呢？啊，感五天使啊，啊，那么正感了五路啊，天使啊，这个天朝啊，就是天子的使者啊。那以前在朝廷啊，当一个官呐、啊。也都是属于天使啊，这天使的使者啊，替他办事的啊。这什么妖魅呢？啊，竟敢呐、啊、来侮辱天使啊！啊，窗外朗映月啊，啊，这个窗外啊，这个窗户外面呐、啊、就很明朗的给他回应了。约就是说了，就声音进来了，公禄命重，我必公不及，自公赐所，俱甘神前，罪罪至今。啊，那么窗外这个声音回应啊，说公禄命重啊，就是这个意思啊，这个。当这个啊传递公文书信啊，这个官呐、啊，这个官员啊，禄命啊很重啊。我们一般讲啊，福禄啊，禄就是福报了啊。那么我们人呐、啊，这个禄命重啊，也就是他福报很重啊，他一生的受用啊。很丰富啊，这个禄命。那么这个禄命重，就是哎，他福报大。那么有福报的人呐、啊，走到哪里呀、啊？那些这些鬼神呐、啊、狐仙这一类的 啊都不敢接近他嘛，因为他还是有福禄神在保护他的嘛，啊，他有福报嘛。啊，那么这个僧人就说：“我毕恭不及呀、啊。”我逃避，我躲避你都来不及了，啊，因为呢，被你发现看到了，我要逃避啊，啊，看到你来住在这个旅馆呐、啊，我要逃避啊，来不及就被你看到，啊，导致啊公厕所，导致啊，啊，那么，啊、你这个大声吆喝啊，啊，来找啊，那么，啊。我也怕惧，就是惧怕呢，干神前，怕这个被神明啊来这个谴责啊，啊，怕被处罚了啊，来干扰到这个贵人呐、啊，怕被这个神啊谴责啊，所以他心里啊惴惴至今，惴惴就是心里啊忧虑、担心不定啊，很害怕呢，也被这个正神呐、啊，来给他谴责处罚了啊，所以他很担心呐、啊，啊，不小心呐、啊，躲避不及啊，啊，干扰到这个御史大人呐 啊。那么下面他在讲啊，啊，今公睡中蒙邪念呐、啊，啊，但是呢，今天晚上啊，你要睡觉、啊。啊，你在睡觉当中啊，蒙就是心啊，刚刚开始动一个念头，啊，可能自己还不是很清楚啊，但是鬼神都很清楚了，邪念啊，勿作异族之女啊，某他日纳为妾。那么这个误啊，就误会了。啊，他都看到墙上那个妖艳的女子啊，那么这个意思啊，误会啊，以为这个异族之女啊，这个异族啊，就是他下面的部下了，啊，这个异啊，就是以前都是骑马的，啊，骑马或者马车啊，送书信啦、啊，啊，或者呢。
啊，送什么圣旨这一类的啦，啊，重要的文书啦。那这个是一个官呐，啊，御史也是一个官，啊，那官下面呢，当然有他的部下，啊，他的御卒就是部下。那么他误会了，以为刚才在墙上啊，那个是这个他部下的女儿。啊，那么他起个念头啊，谋他日纳为妾，那么就啊想啊，啊以后啊就接纳他为妾了啊，接纳他异族的女儿为妾啊，他误会了啊，那么动了这样的一个念头，那么这个声音就跟他讲：人心一动啊，鬼神知之啊。以邪招邪，神不得而救我，故投瓦相报，公何怒焉呢？那么这个声音又跟他讲啊，人心一动啊，鬼神都知道了啊。那么你动邪念呐、啊，就招感邪神来啊。那么这个神啊，这个正神不得救我，那这个正神啊。就不能去责备他了，因为你自己招感的，你现在是动了邪念了，刚才被你看到你还没有动邪念，还没有动这个念头，后来误会啊，以为是这个异族的女儿啊，睡觉的时候啊，起了这个念头啊，想要改天啊，纳他这个异族的女儿为妾啊，动了这个念头啊，那他就可以去戏弄他了啊，所以就投瓦片来相报啊，也就告诉他了，那你动了邪念了啊，说你自己动了这个邪念啊，那招感我才敢给你丢瓦片啊，不然我逃都来不及了，怎么敢给你丢瓦片呢？啊，所以人心一动，鬼神知之，一邪招邪，神不得救我啊，不得归救我了。要怪你自己啦，不能怪我。说公何怒焉呐、啊？投瓦相报啊，是给你报告这个事情啊，让你知道啊，你何必生气呢？意思大愧举，贵及天属处庄起啊。那这个意思听到这个声音讲啊，神大惭愧啊。也很沮丧啊，也很惭愧啊。那天还没有亮啊，就赶快啊整理整理行李啊，处装去啊，就很仓促的就走了啊。那么这是讲台湾异史啊，这个一个公案啊。那么这个公案本身就是告诉我们人。心啊，一动念头啊，鬼神都知道，啊，动善念鬼神也知道，动恶念鬼神也知道，那么也就是提醒我们呢、这个起心动念呢、非常重要，所以这个《太上感应篇》会篇里面也讲一个公案啊，这个过去我常常讲这个也是提醒我们自己啊。那么他是注解这个福心其善，善虽未为，吉神已随之；福心其恶，恶虽未为，凶神已随之啊。那么有一个严志石先生呢、有一天要去拿一把刀，要去杀人，要去杀一个姓缪的。这个姓缪的对不起他，他去报仇。一大早带着刀要到他家去，要把他杀了，报仇。那么途中经过一个仙岩庙仙岩庙就是供皇帝的。现在在大陆可能供皇帝的庙应该要到河南去河南供那个皇帝的那不是当皇帝那个皇帝，是皇室那个皇说我们是皇帝子孙皇帝。那在台湾宜兰有仙莲庙
啊，就是供皇帝的，啊，供皇帝的。那么这个庙祝啊，啊，管理这个庙的人呢，一大早起来诵经，啊，那个皇帝啊，他也有经典啊，他们也起来做早课啊，来诵经。啊，这个庙祝啊，看到呢，庙门口一个人走过去，啊，那后面呢、啊、跟了很多很多的凶神恶煞啊，一大堆跟了一大堆。那没多久，看到这个人又绕回来，又从庙门口经过啊，那这次回来呢？那后面呢，跟了很多很多的护法善神天使啊，很善良的。这个庙祝看了就很奇怪了，这个人到底是什么人啊？到刚才去做什么事情啊？啊，就把他叫来了，找来问了啊，他请问他是他的姓名啊？那你刚才是去了哪里呀？啊，那这个严智时就给这个庙祝讲啊，他说刚才啊，啊不瞒你说啊，刚才我去报仇的啊，我带着刀啊要去杀一个姓庙的 啊。那么到了他家门口啊，他忽然就想到起一个念头，啊就想到啊，这个对不起我的就是姓庙的一个人，只有他一个。那么这个姓庙的这个人啊，他上面还有一个老母亲啊，八十几岁啊，他还有妻子儿女，儿女还小，他就是想啊，对不起我的只有他一个人啊，那么如果我现在把他给杀了，那他老母亲谁来奉养，他的妻子儿女谁来照顾，那我杀了他一个人，那不是等于杀了他们一家吗？啊，俗话所谓啊，冤有头债有主，啊，那么他们家人是无辜的啊。那我杀了他呢，会连累到他们家人。我杀他一个，等于杀他一家了。他起了这个善念啊，为他的家人想，后来就放下了，放弃了啊，不报仇了。算了，啊，就回去了，就绕回去了。那么这个庙祝听到这个严智时先生这么一讲啊，他说：“那我明白了啊，然后我跟你讲啊，你知道吗？你刚才啊，经过我庙门啊，要去杀那个姓庙的啊，那你肯定就怒气冲冲啊。”带着仇恨要去杀人嘛，恨呢，你知道吗？我看到你后面啊，跟了一大堆凶神恶煞都跟着你啊，凶神啊跟了一堆啊，那么你到他家呢，哎，你忽然啊起了一个善念，替他家人想，放下仇恨啊，不报仇了，你回来的时候啊，你后面啊跟着很多护法善神跟着你，吉神跟着你。啊，这个庙祝就劝他了。以后啊，你好好断恶修善，啊，将来的前途无量。啊，后来这个严智时听到这个庙祝这么讲啊，哦，全身冒冷汗，啊，怎么啊，这个起这个念头啊？啊，这个吉神凶神这么快就跟来了，啊，后来他真的接受啊这个庙祝的劝告，啊，真的努力断恶修善啊，后来当官也当得很大。那么感应篇有这么一个公案啊，那这个公案我常常提起啊，啊，也是自己提醒自己啊，也跟大家分享。有时候啊，我们很生气，气一个人的时候啊，很恨这一个人的时候啊，
啊，这个有人对不起我们，我们很恨他的时候啊，啊，我们就要想到感念篇这一句啊。夫心其善，善虽未为，凶神亦随之；祸心其恶，恶虽未为，凶神亦随之。啊，就想到啊，严治时这个公案，他起这一念的怒火啊，你的凶神就已经感召来了，啊，你周边就很多凶神了。啊，那么你念头放下了，啊，那吉神就来了。啊，所以这个感念吉凶都是我们这个人心善恶念头啊去感召的。啊，那么我们现在呢起心动念呢，啊，就提起佛念，这个是最好的啊。那么我们提起这阿弥陀佛，那阿弥陀不就来了吗？那多好啊！啊，所以念佛的原理也是这个。但是我们要从这个善恶啊，那么再了解这个善念恶念，那念佛叫做净念，净念你能够相继啊，不假方便，你就智得心开了啊，所以念佛殊胜就在这里啊，这个大家共同勉励啊。好，那么这一段呢，我们就学到此地。啊，下面我们再看下面这一段。第十四啊，圣人之心与天地通，诸大儒阐发圣人之理，其精奥亦与天地通，故相感也。啊，这个十五段啊，也是同一个公案揭露的。十五，古诗云：“水性自云静，池中亦无声。如何两相讥？雷转空山静。”啊，那么这个圣人呢，啊，的心跟天地都是相通的啊。那么我们看到圣人啊，那总是觉得那是圣人嘛，那我们是凡人啊，好像那是圣人，他的心可以跟天地通，我们凡人啊通不了啊。实在讲啊，那圣人还不是凡人去做的啊，没有凡人哪有圣人啊，圣跟凡是相对的嘛，是不是啊？啊，啊，所以没有凡人，那圣人从哪里来啊？圣跟凡它是相对的嘛。啊，所以圣人之心啊，那跟凡人之心有什么两样呢？啊，三十七念讲啊，凡圣同土啊，啊，二六十中啊，圣跟凡都一样的嘛，啊，圣人是这个心，那凡人还是这个心呐，啊，都一样，都平等的，啊。那差别在哪里？圣人觉悟了，那凡人还不觉悟，那差在这里嘛。那我们现在学什么呢？学个觉悟而已嘛，啊，没有别的嘛。啊，所以诸大儒阐发圣人之理，其精奥亦与天地同啊。大儒就是学儒家的啊，这个学问的啊，在中国啊，从这个汉朝啊开始啊，以儒家的这个教育啊。经典啊，作为啊国家主流的教育啊，所以从小啊读书就是读四书五经啊，啊四书五经十三经了。那么学的比较好的就成为当代的一个大儒啊，大学问家啊，有道德有学问啊。那么这些大儒啊，阐发啊，阐是阐扬，发是发明啊，
圣人啊所讲的道理啊，那么他的经奥啊也是与天地相通的，互相感应啊，互相感应，相感的互相感应啊。那么这个古诗讲的水性自云静啊，时中亦无声啊，如何两相击，雷转空山静，这也是一个感应啊，互相啊一个交感啊，一个相应。那么这一段公案呢、啊、比较长一点呐、啊，啊，这个朱子莹啊，应使元守泰安日啊，那么有一个人姓朱啊，朱元璋的朱，儿子的子啊，莹就是颍川的莹，那叫朱子莹啊。那么应使啊，是清代啊。在转印啊，盐盐巴的，我们吃的那个盐呢、啊，啊，这个在清朝啊，有一个转印啊，啊，监督啊，这个印使司啊，司就是一个部门呐、啊，啊，一个部门啊，在管理这个运送盐的。那么在这个山东、江苏、浙江、福建啊、广东一带有产盐的地方啊，那这个啊，听说以前呐、啊，啊，这个担任这个运使啊、运盐的、啊、这个官位啊，是个肥缺啊，很有肥水了啊，啊，可以，赚了很多钱的啊。啊，他当然都是人家送啊，一些什么贿赂这一类的啊，回缺啊。那么朱子隐啊，应使啊，这个应使这个官呐、啊，言就是他讲了、啊，那这个也是纪晓岚先生听他讲的吧？啊，说言守泰安日啊，泰安呐、啊、是在。山东泰山那边啊，有个泰安啊，台湾也有个泰安啊，在高速公路休息站啊，服务区要靠近台中啊，那有个泰安服务区啊，那个取那个山东泰安的名称啊去取的啊，啊，那个泰安啊，我去过啊，闻有四人自岱岳深处。啊，这个岱岳啊，就是山东泰山。啊，这个五岳啊，以泰山为首。啊，大家有听过东岳大帝吗？啊，啊，东南西北啊，中啊，这个五岳啊，东岳呢、啊，它是第一个为首的。啊，讲太阳啊，从东方出来啊，为首。那么士人就是读书人呐、啊，他到这个。泰山深处就是进入那个深山里面，那去那边啊，应该可能是旅游吧，啊，那个泰山呐、啊，我也去旅游过，啊，去旅游。那么他到这个泰山啊，很深山里面呢、啊，啊，忽然。雨出石壁中曰：“啊，忽然呐、啊，听到有人在讲话。那这个人讲话的声音呐、啊，出在那个山上啊，有那个石壁啊，石头的墙壁啊。这个从那个石头墙壁呢，那个声音从那个地方出来的啊。啊，那么这个石壁当中啊，有人。”讲话了，啊，说何处经香，岂有转世人来也啊？他说什么地方呢？有这个经的这个香味啊，经典的香味啊，啊，是不是有转世的人来呢？啊，那这个人身上有这个经典的香味，
啊，那是有来历的啊，啊，啊，这个墙壁啊，那个出的这个声音呐，啊，是什么人呐？啊，怎么身上会有经典的香味呢？啊，是不是转世来的人？端然正响，石壁中开。端然就是好像那个切石块啊，一切得很整齐，啊，那个声音呢，啊，一响，啊，正响啊，就是震动。啊，那么他这个声音很响，啊，这个石壁中开啊，这个石头啊，这个墙壁啊，就开了，啊，好像一道门这样打开了。贝雀晴楼涌现峰顶啊，啊，这个贝雀晴楼啊，啊，就是好像看到啊，高堂大厦。金碧辉煌，美轮美奂，亭台楼阁，雕梁画栋，啊，那个太庄严了，啊，这个山峰啊，顶上啊出现了，啊，就涌现峰顶啊，在这个山峰顶上，啊，出现了这些琼阁楼台，金碧辉煌。那突然出现这些景象啊。有骑如冠带下影啊，啊，这个骑啊，上面一个劳，下面一个日啊，这个念骑啊，这个在七里啊，七里这样讲啊，六十曰骑啊，就是六十岁以上的老人叫骑啊，那像我就是骑了啊。啊，我就是起了啊，我六十八岁了啊，是起啊，啊，所以大家可以称我起老了啊，根据《礼记》讲的。那么这个起儒啊，啊，就是读书人呐，啊，啊，大概六十岁以上的一个老人啊，啊，所以现在大家称我老法师也可以了啊。啊，这个齐鲁啊，啊，戴着那个帽子冠，就是帽子，啊，还有挂那个带子，以前读书人呐，啊，戴帽子啊，戴冠，啊，下迎啊，来迎接这个士人，这个读书人，啊，士人骇愕啊，骇愕就很惊讶啦，啊，那怎么这个深山呐，啊，那怎么就出现这些景象呢？哎呀，看到一个六十几岁的老人呐，啊，啊，这个读书人呐，啊，啊，带着这个儒冠呐，啊，啊，来迎接他，啊，就问这个老人呐，啊，问此何地啊？啊，这什么地方啊？曰：此荆襄阁也啊。啊，说这个地方啊，叫做荆襄阁，啊，荆书有香味的一个阁楼。世人叩荆襄之意啊，那么这个读书人啊，叩就是请问呐，啊，那什么叫荆襄啊？啊，荆襄是什么意思啊？啊，曰：其说长矣啊，请坐讲之啊。啊，其说长矣，就哎呀，你要问这个荆襄是什么意思，啊，那这说来就话长了啊，那不是两三句话就可以讲清楚的啊，那讲的要比较长了，那请他坐下啊，慢慢给你说明什么叫荆襄啊，就请这个士人啊坐啊，然后就跟他讲啊，昔尼山山顶啊垂教万年啊，昔就是过去啊，尼山啊就是泥丘山，在山东啊。这个就是孔子的出生地，啊，孔子的母亲啊，颜真在就是去尼山祈祷，啊，才生了孔子，啊，所以孔子啊，啊，有个名字叫仲尼啊，因为他母亲去尼山啊祈祷才生他的，啊，所以这个尼山山顶啊是指孔子啊，那么山顶这个
我们祖先呐、啊、古圣先贤的、啊、这些经典三定啊，这些经典啊，删的就是比较不纯的删掉啊，比较精华的把它定下来留下来啊，删定。那么删定之后啊，垂教万年啊，像这个《诗经》呐、啊，都经过孔子的删定啊。那垂教万年就是流传千年万世了。大义为言呐、啊，必相授受啊。那么这个重大的意义啊，这个微妙的这些言论。帝就是传帝啊，那么一代一代啊传下去啊，帝相授受。汉代诸儒啊，弃古未远，信古千柱颇啊，内能窥先圣之心，又淳朴未离啊，无执党争名之习，为各传师说。笃素焉言，言及有堂，诗文未改。那么这个一段呢、啊，这个齐鲁啊，就给他讲了啊，啊，说这个孔子啊，删定这些诗书啊，经典了、啊，传到后世啊，那么这个微妙的义理啊，啊，就是代代相传啊，那么传到这个汉代。啊，汉代这个诸儒这个读书人啊，距离这个孔子啊那个时代啊还不是很远啊，时间还不是很长啊，这个弃古未远，信古千柱啊，那么这个信古啊也是古代小学其中的一门功课啊，古代这个小学啊，不是我们现在这个小学校那个小学啊，古代小学啊，它有三个这个科目啊，啊，就是音韵学、文字学、训诂学啊。音韵学就是解释那个音、释音呐、啊，啊，读音呐、啊，音韵。那么文字学啊，释形，解释那个形状啊。那么像象形文状、象形文字啦，啊，中国这个文字有六书啊。那么训诂啊，就是解释它的义理啊。所以古时候小学啊，他学的内容就是音韵学、文字学、训诂学啊。现在英国威尔士大学大概就学这三个啊。那现在叫大学，那古时候这个是小学啊。那么训诂是指古代研究古书啊当中词义的学科啊，那么分析古代书籍中的语法啊，修辞研究的方法与对象啊，就是研究这些学问的啊，这个训诂。那么这个就类似我们讲佛经啊，啊，找这资料啦，啊，注这个佛学的名词术语啦，啊，消文释义啦，啊，那么这一类的学问。那这个还有千注就是啊，各种注解啊，各种注解。内能窥先圣之心啊，那么这一类的啊，也都能还能看到啊，古圣先贤的啊，他们的心境啊，就是以心传心呐、啊，这个心法，又淳朴未离呀，啊，淳朴未离就是很朴实的啊，来做这些注解。啊，没有啊，离开他这个原意啊，没有违背啊，无执党争名之习，执就是树立的意思啊，树立这个学派
啊，树立不同的学派，然后在那边争那个名啊，也没有这种习气。啊，为各传师说，笃素渊源。那唯有啊，这个师承呐、啊，一个承传，那老师怎么传下来，我就原原本本照这样传下来。啊，没有去改变它。啊，所以笃素渊源呐、啊。啊，这个笃就是忠厚诚实啊，那么这个啊，追求啊这个根源的啊，根据这个根源一直延续下来啊，没有改变啊，言及有堂啊，言啊就是严格啊，延续啊，一直传下来啊，到有唐，啊，就唐朝，到了有唐朝这个时代，诗文未改，啊，那么这个训诂学啊，从汉儒啊一直传到唐朝啊，也没改变啊，啊，所以唐以前的大儒啊啊，都是以汉儒啊这些著作啊一直传下来的。那么唐传到下面啊，大夫北宋啊，到了北宋啊，因为这个宋朝啊有分南北宋啊，啊南宋北宋，到了北宋，乐为著书十三部啊，乐啊这个大概是啊朝廷啊啊这个颁布啊啊这个这些儒家学者啊啊要去注解十三经啊。三部就是三经啊，易经啦、啊，诗经、书经、周礼、礼记、仪礼、公羊传、谷梁传，这个左传、孝经、尔雅、孟子、伦理啊，这个十三经啊，十三部啊，先圣家焉呐、啊，诸大儒立心说日兴啊，建成绝学啊。见四格以处之，中为初本，以五色义为涵，尊圣教也；配以历代官科之本，以白义为涵，昭帝王表彰之功也，皆难灭。啊，那么这个到北宋住的是三叔啊，那么这个啊，当时啊。诸大儒啊，立心说日兴啊，建成绝学啊。那个北宋啊，那个注解啊，就没有沿袭那个汉儒了啊。从那个程子、朱子啊，那开始，他们有他们的注解方式了啊。那么这些大儒啊啊，看到这个北宋啊，有这个。新的说法出现了啊，不但出现了，也每一天呢、啊、都一定很兴盛。那原来这个汉儒啦、啊，这些注解啊，就渐成绝学，就是没有了啊，渐成绝学。那这些书籍啊，怎么办呢？见四格以储之，就是把它储藏起来啊。我们现在就典藏了，把它收藏起来。啊，不要让它没有了啊！啊，这个以储之啊，中为初本呐、啊，以五色义为涵，尊圣教啊。原来这个中啊，这个当中啊，它这个里面呢、啊，这个书库里面呢、啊，这个中间呐、啊，是最初的、最原始的初本啊。那么以五色义啊，五种颜色的义啊为涵。啊，这个书函应该大家看过啊。现在我们印书啊，有时候那很精美的啊，一个盒子啊，啊，它这个是用玉做的盒子，把它装在里面的。那么是遵从圣教啊，这个古圣传下来的经典，遵从圣教啊，那再配以历代官刊之本啊，就是官方印的版本。那么最原始的啊，这个放在当中啊，那么配这个
历代啊官刊之本啊，这个政府啊印的版本，以白玉为函啊，这个用白玉啊，这个函套啊，以这个来表彰啊，张帝王表彰之功也，皆难免啊。那么这个都是帝王啊，也有这个功德了啊。那么这个书啊，啊书柜就向南啊，向南面。左右则各家私刊之本，啊，那个左右就是民间印的啊，不是政府印的啊，那放在左右。啊，每一部臣啊，必取出印精好者，按次时代，啊，及至诗格，以昌邑为函，讲及古之情也。啊，那么这个民间诗刊的啊，这个印的比较精好的啊，按这个次第时代啊，这个集字集就是啊装这个东西啊，收藏东西的一个架子，好像我们现在书架一样啊。啊，那么就放在这个阁楼里面啊，那么将这个书函呢、啊、以。比较苍白色的啊，意啊，作为一个函，讲及古之情也啊。那么这个也是这种奖励啊，奖励古代啊，这个啊努力啊，啊做这些啊刊刻这个经典的啊这些人，接东西面啊，那这个就是东西对面啊，那中间那个是向南啊，那个就是东西面。啊，那么这个以珊瑚为签，黄金做锁钥，东西两午啊，好像东西两边的走廊啊，放在这两边啊，以沉檀为基啊，就是沉香啊、檀香啊，啊做这些书函啊，做这些书架啊，锦绣为阴。啊，那么外面呢、啊、还画了很多这个锦绣啊，啊来做装饰啊，做一个装饰。诸大儒之神啊，遂意来使啊，相与列坐于诗阁后三年。那么大儒啊，就是过去啊啊往生的这些大儒啊，那做神明了 啊。那岁一来是啊，就每一年呢、啊、来看一次啊。那大家这些大儒啊，来这里看看呐 啊，那么相遇啊，大家都一起呀 啊坐在这个阁楼后面呢、啊，三年就三啊三个房子啊，三个房间里面啊，就坐在后面是有三个屋子里面。啊，则唐以前诸儒经义，啊，自以撰著收为一库啊，啊，那么这个是唐朝以前啊，啊，历朝历代这个从汉唐啊，历朝历代啊，这个大儒啊，他们收集整理编纂的啊这些经义，啊，那么自以撰著啊，就是用书画的封套啊，就用这个封套啊把它组合起来啊，把它我们像现在这个图书馆一样啊，把它编排了分裂了啊，把它编纂起来，那么收藏啊一库就是一个书库啊，一个书库就像我们现在这个书库一样，那这个是唐朝以前的啊。自是以外啊，虽著述等身身法盖代，总听其各自主名山，不得入此门一不言，先圣之治也。啊，那么从这个唐以下的啊，虽然啊著述非常多啊，啊而且很有声名啊，身法盖代，在当时那个时代啊啊很响亮的、很出名的啊这些大儒的著作。
啊，注解这些经典的著作，啊，那个就是从北宋以后了，啊，成朱以后啊，著作。那这些著作呢，啊，就是他们自己去储放在其他的名山了，啊，不得入此门了，就不能入这个门了，啊，这个要入这个门是唐以前的啊，啊，唐以后啊，北宋以后啊，那些著作啊就不可以入。就放在其他的名山了，啊，不得入此门一步言啊！这个先圣之治啊，啊，古圣先贤呐，他的意思啊，啊，诸书至此刻五刻一字一句，皆发浓香，故题也静香，啊，那么这个这些经书啊，储藏在泰山这些经书啊。到子刻午刻，子就是晚上十一点到凌晨一点，午就是中午十一点到一点，啊，那么过了一点以后就下午了，啊，这个叫子刻午刻，啊，那么在子午时这个时刻，啊，每这个典藏的经书啊，一字一句啊，皆发浓香，啊，那个很浓的那个经的香味啊，就散发出来。故题曰静香，啊，所以这个缘故啊，所以题名啊叫静香啊，静的香味。盖一言卧运，二气阴运，阴其五中，阳生子半。圣人之亲与天地通，诸大儒阐发圣人之理，其精奥亦与天地通，故相感也。啊，那么这个啊，给我们讲这个道理啊，啊，这个一言卧通啊，卧就是在这个当中啊啊流转啊，我们叫卧旋呐 啊, 啊，在卧运二气阴运啊，阴阳啊，那么这个相生啊。所以圣人的心跟天地通啊，那么这些大儒阐发圣人之理啊，他的精奥也是跟天地通的相感。下面啊，接着讲，然必传是学者使闻之，他人则否啊。那么这个要传这个学问的人啊，他才能。听闻道，啊，才能闻到这个经香啊。那么，那不是传这个学问的人呐，那就闻不到了。是如于此三部，或魂高祭鬼，专养终身，或苛练苛求，啊，或锻炼苛求，百端普及啊，普及就抨击了。亦各因其姓氏之所根耳，啊，那么这个四读于此十三部啊，这个是北宋以后啊，啊，那么注解这个十三经，啊，那么各有他专攻的地方，啊，有的逢高祭鬼啊，就是这个很用心的啊来。注解整理这些东西啊，或者呢，钻养终身，终身呢、啊，在这个地方啊，去研讨啊，或者呢，锻炼苛求啊，或者百端普及啊，各有发挥啦，啊，各有发挥。那么亦各因其姓氏之所根啊，那么每个人他的。根性啊，他所认识的啊，以及他自己所根据的来发挥他的毅力啊。那么这个是这个齐鲁啊，给他讲啊，君逝世前为科公啊，臣守科周礼半部，故遗香尚在，吾得以世间之来因，因此周览格武，款礼民国，送别。曰：
今善自爱，此地不易自也。世人回顾，为万峰插田，渺无人迹。啊，那么这个齐鲁啊，给这个世人讲了啊，讲到这里啊，他说：“君呐、啊，你逝世前呐、啊，是一个科工啊，科这个经书的啊，科工啊，曾手刻《周礼》半部啊，你曾经自己手刊刻啊，这个《周礼》啊，这个十三经的其中一部《周礼》，要刻了半部啊，故遗香尚在啊，你这个遗。”你这个经的香啊，过了四世了啊，转轮转四世了，你那个香还在啊，所以无得以世经之来因，因使周然格物啊，就因为这个因缘呐 啊认识你啊，来到这个地方啊的一个因缘啊，所以能够引导啊你来。这个夜兰啊，这个阁楼里面啊，啊这些典籍啊，并且啊款待民国啊，请你喝茶吃糖果啊，啊那就吃完喝完了、啊、送别啊，啊这个齐鲁就跟他讲：“君善自爱，此地不易自也啊。”啊，给他送出来之后啊。他说：“你自爱啊，这个地方啊不容易到啊，啊，那出来之后啊，这个世人一回头啊，世人回顾啊，为万峰插田，渺无人迹啊。哎，看到了，都是山峰了，什么阁楼都不见了啊。啊，那么这一段公案呢、啊，这个纪晓岚呐，他的评论说：‘按此事荒诞呐、啊，待尊子汉。’”代尊汉学者之一言呐、啊，这个一言就是啊，人家编的一个一言啊。那实际上啊，我们学佛的人啊，知道这类事情啊，啊，不一定是一言啊，也有真实的啊。你像那个慈悲三昧水忏呐，悟达国师啊，去四川呐、啊，啊，看到迦诺迦尊者那个道场，就是跟这个一样啊。啊，生长人面疮啊啊，这是真实的 啊他进去看到是七宝宫殿啊，非常庄严啊。等到人面疮这个尊者给他治好啊，那个童子送他出来之后，再回头一看，一片荒山，七宝宫殿不见了 啊因为世间人没学佛啊，那听到这些事情啊，他们总是有怀疑的啊。因为纪晓岚他不是学佛的。所以他记录的这些事情啊，啊，当然他不会用佛法立场啊，啊，所以这个也是啊，但是这个也是他真实的地方啊，啊，他我自己不会去编啊，他有什么讲出来，那这个是代表他的看法。那这一段还没讲完，这段比较长啊，今天时间到了，我们明天啊再把那个下面啊再把它明天再把它讲下去啊。好哦，我们今天就学习到这里啊，那么就祝大家呢，夜梦吉祥啊！我们明天见，阿弥陀佛，阿弥陀佛。